大家好，我是孟哥。这期我们讲咳嗽会导致瘫痪吗？有人听到这个话题以后，简直觉得不可思议，怎么可能？那么说，我给大家讲啊，是有可能的。为什么？咱们有一些这个病友呢，就是非常重的这种脊髓受压型的这种病友哈，大家一定要注意了啊，一定要注意。为什么？在咳嗽的时候啊，有些人咳嗽的时候，比如说觉得不文明是吧？把嘴捂住是吧？然后这个咳嗽的过程中呢，这个憋气啊，肚子发力，等于是这个咳嗽没咳出来啊，往内部这个气体往内部走了，这种是非常不可取的。因为这种在咳嗽的过程中呢，如果是气体往内部走的话，它会造成我们什么呢？造成我们椎骨的压力的增大啊，本来就已经受压的这个脊髓啊，有可能在椎骨压力增大的时候啊，突出的这种进一步的这种加重啊，造成那种急剧的这个椎间盘的这种扩大啊，造成这种脊髓的损伤。所以说，这种剧烈的咳嗽，尤其是剧烈的咳嗽引起瘫痪的这种情况，确实是发生过啊。这种也并不是说一定不会产生。所以说我们在咳嗽的时候怎么着？大家一定是什么呢？肚子不要发力啊，肚子不要发力，然后呢，不要掩着这种口鼻啊。正常的让气体出去啊，咳嗽咔咔咔，这个气体排出去以后，它这个整个的这种身体内就不会那么僵硬，不会那么紧张，椎骨压力也不会那么增大啊。在这里再多说一句吧，脊髓型颈椎病的病友啊，如果在评估完以后啊，需要手术了，没有保守的这种意义的，一定要抓紧去手术啊，不要犹豫，不要害怕手术啊，因为从这种后期效果来看的话，我们一定要去考虑这种保守的这种收益大，还是说手术的这种收益大啊？不要老想着这个说手术有风险，目前来说这种颈椎病的这种手术的话，风险还是很低的啊，相对来说是比较成熟的。好了，今天就讲到这里，我是孟哥，谢谢大家，再见。